YouTuber 这群人的尼克上个月与老婆 Ashley 妹妹以及经纪人到日本大阪游玩，没想到期间尼克妹却被一名变态男子袭吞，当下一行人马上报警，并透过影片讲述事发经过，甚至还公开了嫌犯的长相。然而案发至今已过了一个月，日本警方却没有提供任何案件的后续调查消息。尼克委托律师与日本警方沟通后才知道，报案当时警方只做了记录，当下没有确认嫌疑人的身份，也没有明确针对任何人提告，因此到现在都没有立案，更没有展开调查程序。尼克气愤地表示，报警时前后花了3个多小时沟通，难道警察就只听他们聊天而已吗？当时对方没有提供立案编号，还声称日本没有这个东西，他就已经觉得很奇怪了。如果没有透过律师的帮助，不就被吃案了吗？最后他也表示，未来若案件有更新，会再跟大家报告的。